世界上总有一个人和你刚见面，两个人就相互吸引，莫名觉得是一个整体。我知道你喜欢我，但是我不知道自己的将来在哪里，因为我知道无论在哪里，你都会带着我。很多人问过我，未来的另一半是什么样子？我想过很多次，都想不出来。直到我遇见了你，我知道了，我希望的那个人就是你。我相信，在我人生前30年里，我们虽然不知彼此的姓名，但是一定在某个时间遇见过彼此。不然，为什么爱你对我来说这样天经地义、顺理成章？